白色的川贝母一颗颗摆放在旁，这是中医学里治疗咳嗽用的植物药材，只要磨成粉，加入枇杷膏中，就能够止咳化痰，还能润肺。走到药局就能购买到各种用川贝制成的川贝枇杷膏，但唾手可得的成药可不是只要咳嗽就能随意使用。建议就是说干咳的时候吃的这个枇杷膏呢，就会比较有这个效果。如果你的咳嗽是痰很黄、很多、很黏的，那还有一种是我们中医讲究是胃咳，那这个你就发现吃枇杷膏没什么效果。除非像是这一种咳嗽声没有大量积痰，纯粹因为天候因素、过敏源引起的干咳，搭配热水饮用立即见效。但如果是因为感冒症状或是因为胃食道逆流引起的咳嗽，就不适用。不过，就算民众出现干咳症状，也不是人人都能吃。如果说是孕妇啦，这个部分要小心。那还有，它这个有时候因为它有一点粘稠性，那里面有一些黑膜、白膜，所以它也会有润肠的效果。猪背本身也有润肠的效果，所以如果你正在拉肚子的话，我们就不建议吃太多。那甚至于就是浓痰呐这种的这个胃酸严重的，还有糖尿病病人，这个血糖啊要控制好的，我们也要注意，要小心的。枇杷膏中的枇杷叶有收敛作用，其中的凉润性质并不适合在感冒初期服用，对于正值生理期、怀孕、哺乳期的女性也相当不友善。枇杷膏的功效在于止咳、化痰、润肺，可以用于缓解感冒引起的咳嗽，但却不能治疗流感。枇杷膏并非仙丹，久咳不愈还是得寻求专业医师协助，否则吃错比不吃还糟糕。八大新闻，林博志台北采访报道。